后来继续要来讲，即摆是这个虎头蜂的生产期，嘛是虎头蜂上歹的时阵，尤其是乌巴肚的虎头蜂。最近这2天伫咧桃园甲新竹，都拢有钓客去互这种乌巴肚的虎头蜂叮到，有2个人死亡。 你也没办法靠近。对啊，系啊。消防队员全副武装赶到现场，介好的警方是比较远，因为这四周围也个虎头蜂夜飞。这一名62岁的蔡姓男子，互虎头蜂叮几啊位。伫12号的中昼，伊来到桃园复兴乡的部落来钓鱼啊，煞有一顶乌肚的虎头蜂来攻击。虽然出动至少10名消防人员来抢救，但是送医了后，伊也是救袂活。同款互蜂叮的，也有新竹这名王姓钓客。 伊伫咧北部溪谷来掠虾啊，看到蜂箱，伊就想要掠倒去浸药酒，可能是防护衫有破空，嘛去互乌肚的虎头蜂来攻击，当场死亡。我是黑腹虎头蜂，大概直径有6-7公分，然后因为倒在蜂窝旁边，所以当下是周遭是有很多虎头蜂在攻击的。 乌肚的虎头蜂是台湾上歹的虎头蜂之一，伫入手了后，蜂会进入交配期，攻击性会变真强。花莲的消防局就统计，今年对清明到9月中旬，已经出行1445届来倒班蜂箱，也提醒民众进入山区爱避免使用化妆品，还有芳水。若是发现有虎头蜂，动作千万唔通伤大，豆豆啊离开，才会当降低去互蜂叮的危险。